今年是兔年呢，什么吉祥话都跟兔子有关。其实呢，小兔子可爱的模样早就已经虏获了小朋友的心了。不过呢，动保团体现在就很担心，因为是兔年，养宠物兔的人就会变得越来越多。不过呢，光是今年一月到现在就已经捡到了17只被弃养的兔子，所以他们很担心会出现弃养潮。圆圆的眼睛，毛茸茸的身体，小兔子在笼里跳上跳下，想要跟人玩，可爱的模样非常讨人喜欢。我也想带回家，会有点想，可是要先去上那种养宠物的课了。小朋友虽然很想把兔子带回家，但一定要先学会照顾，爸妈才会考虑。要让他们先学会负责任，然后怎么样去饲养照顾，会有这个观念，我才会让他们养。兔年到了，想养一只可爱的兔子当宠物的人变多了。不过动保团体指出，从今年一月到现在已经捡到17只被弃养的兔子，等于两天就捡到一只，很担心养宠物兔的流行一过，就会有更多兔子被弃养。那个小兔子通常都会像掌心一样这么小一只，那其实都是幼兔。那你带回去饲养半年之后，它其实就会长大，长大大概30公分左右的成兔。那这个时候大部分的民众会无法接受，就是哇，为什么兔子长那么大？所以他们就开始产生弃养的行为。所以我们预估弃养潮会在7、8月的时候会出现。不只是成年的兔子，协会也捡到刚生产的母兔和兔宝宝。动保团体研判，应该是因为兔子怀胎32天就可以生产，民众觉得负担太大而弃养。虽然这几年保育观念在进步，像兔子这样非犬猫的动物，认养的管道也越来越多。不过协会还是呼吁民众帮兔子结扎，饲养之前更要确认自己有能力照顾，让宠物弃养潮不要再出现。记者黄怡如、刘翰林台北报道。